我不知道大家是否还记得2008年我们的那首歌《北京欢迎你》。俄罗斯的安格丽娜好像特别会唱歌，你会唱这首歌吗？真的会唱。北京欢迎你，为你开天辟地，流动中的美丽充满着朝气。北京欢迎你，在太阳下分享呼吸，在黄土地刷新成绩。谢谢安格丽娜。